天气变凉了，有些小朋友罹患了一种感冒，叫做梅浆菌肺炎。什么是梅浆菌肺炎呢？很多人都没有听过，因此在内心上难免有一点点的恐慌。别担心，孙老师将从一张心智图、思维导图来为大家介绍梅浆菌肺炎这种疾病，它的病毒就是梅浆菌是什么，以及是如何被传染的。那么它的发病情况又如何呢？那不小心罹患这种疾病该怎么办？要如何治疗呢？我将从这4个方面来为大家做个说明。首先，我们先介绍这个坏东西梅浆菌，它是什么呢？为什么会造成梅浆菌肺炎这么严重的一种疾病呢？好吧，那我们来看看它的病原体呢，它的大小，说大不大，说小不小，它是介于细菌跟病毒之间。它的繁殖呢，可以自行的繁殖的。如果你不小心让这个坏蛋，让这个坏东西进入到你的体内，那么就会引发，首先第一关就是咽喉的地方，你的喉咙呢就会发炎，就会不舒服，会痛，然后慢慢的往下咯，到了支气管的地方也会发炎，那更严重的话就往下继续跑，到了你的肺部就引发了肺炎，就称之为梅浆菌肺炎。那么它是如何传染的呢？我将从它的方式跟地点这2个部分进一步做说明。它的方式从空气中呢跟接触都有可能哦。空气中就是我们讲话的时候的那些飞沫，对吧？或打喷嚏的时候那种飞沫呢，如果那个人呢他是罹患了梅浆菌肺炎，那他打喷嚏或他讲话的时候那些口水在空气中飘啊飘，飘啊飘，然后你又不小心吸入进去了，哈哈，你就得病了，你就被传染了。另外一种就是接触到患者鼻腔的分泌物。鼻腔的分泌物是什么呢？哎呀，好恶心哦，就是鼻涕，对吧？好吧，那么在什么地点会被罹患呢？一般在公共场所当然是最有可能，对吧？不过家里也有可能哦。在公共场所，例如你上学啦，小学、中学的学生，对吧？经常有群聚，或者是放学后到安亲班、课辅班，如果年纪小一点的，在幼稚园、托儿所都是有可能的。另外，现在的人很喜欢到外面用餐，在餐厅啊，或是到处去玩耍，在许多的游乐场都有可能会被罹患的，好吧？那么在家庭里面，虽然看起来比较安全，但是如果家里的人有人罹患了梅浆菌肺炎，那么也可能会传染给你，所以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哦。自己如果罹患了，一定要戴口罩，对吧？要经常洗手保护好自己，也保护好你的家人。那么如果罹患了这种疾病，发病的时候是什么情况呢？施老师接着从发病的年龄、季节、它的潜伏期以及临床症状这4个小主题进一步的继续做说明。它的年龄是5岁到15岁，就是从幼稚园一直到中学，对吧？好，季节呢，一般来讲较多的情况是在夏天跟秋天，不过整年就是全年还是有可能会发病的，因此千万不要以为现在不是夏天，不是秋天就掉以轻心哦。另外呢，它的潜伏期就是病毒进入到我们的身体里面呢，它会埋伏在我们身体里面10到14天哦，所以要特别小心。好，那发病的时候会有哪些临床的症状呢？刚刚开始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头痛了，然后全身无力，然后开始一开始进入到你的身体里面，你的咽喉就会开始疼痛了，然后会有轻微的发烧。接着到了第2天，一直到第4天左右，就会出现干咳情况之下，干咳。好，那么到了后期的时候呢，你的咳嗽就会变成是属于阵发性的，而且会有痰。好吧，那么如果真的很不幸罹患了这种疾病，要如何治疗呢？我们接着继续往下看。治疗梅浆菌肺炎这个疾病，当然一定要靠药物咯。好，用什么药呢？它的名称叫做抗生素，很熟悉的一种药物，对吧？抗生素的种类很多，
要治疗这一种疾病要用的抗生素是红霉素，好吧？那么它的效果如何呢？当然，它一定可以减轻我们的一些症状的，不过没有办法改变它的传染力，也就是你罹患了梅浆菌肺炎的时候呢，是会传染给别人的哦。不要以为自己有在吃药那就掉以轻心的，这样子可能会传染给别人的，好吧？那么我们要有哪些配套措施，可以让我们的疾病早一点好，而且避免恶化呢？如果是一般正常的情况之下，我们常听医生说的，感冒的时候就是多休息，多喝开水，对吧？没错，就是要多多的休息，然后补充一些水分，还有就是补充一些营养品，让自己身强体壮，对吧？让自己有更好的体力来对抗病毒。那如果发烧的时候呢，这时候可以服用一些退烧药，让自己的体温不会过高，免得把脑筋烧坏，对吧？我们传统上发烧的时候都会用冰袋啦、冰毯，对吧？会去敷的那个脑袋。专家告诉我们，如果是罹患了梅浆菌肺炎这种疾病的时候呢，要避免使用冰敷，就是用冰枕或者是冰毯来降低体温。为什么呢？医生专家告诉我们，因为我们人体里面一种抗体就是要跟病毒打仗的这些军队呢，抗体呢，它在低温的情况之下，会引起我们的红血球它的凝集还有溶血红血球就是要去什么运送我们氧气到全身各地的，对吧？它如果凝结了溶血会怎么样呢？就会造成贫血的现象。哇，这也可能会很危险哦，所以要特别的小心 ，OK 吗？好，以上是孙老师用心智图法、思维导图法的方式为大家介绍梅浆菌肺炎这个疾病，这样子你们学会了吗？希望这一集的介绍对大家会有所帮助。如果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可以订阅，还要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对了，还要开启小铃铛，这样子才可以随时收到我们最新分享的健康知识。